快看我今天的造型，方块头和大宝剑，是不是有一种穿越的感觉？今天我玩的是堡垒前线，破坏与创造。还记得我之前带你们参观的饮水机别墅和鞋子别墅吗？今天换上了大宝剑，反而有一丢丢想念我的大锤，所以今天我要在筑梦空间里挑战一下60分钟限时制作一个锤子别墅。 Let's go。 锤柄部分我将设计成一个旋转楼梯，顶部锤头就是我的别墅空间了。全部做好后，我还要在底部建立一个迷宫式入口。要想进入我的锤子空间，必须要经过重重考验。首先建造旋转楼梯，那肯定是要转起来了。海底魔力转圈圈，想你想到心花怒放，黑夜白天，可是我害怕爱情只是一瞬间，转眼会不见，我要慢慢冒险。感觉应该够了，我也不知道建了多少层，接下来就是把它封起来。选这种带窗户的建材，既通风又美观。谁能想象这样的一个柱体中间是一个旋转楼梯呢？下一步来做锤头，先建出锤头的轮廓，保证建造的准确性。四个角采用开放式设计，通风良好，光照自然，还可以随时观景，大功告成。从下面看更加震撼，金光灿灿的大锤配上我金光灿灿的大宝剑，简直完美。最后可不能忘了我的底部迷宫，要想进我的锤子别墅可不是那么容易的。首先你得通过我的迷宫考验才能找到入口，迷宫自然是要岔路多，岔路越多就越难走，正确的线路只有一条，完成，这样我们的锤子别墅才是完整的。我先来体验一下，我这设计的会不会太难了呀？连我自己都找不到正确的路了。终于找到了，这旋转楼梯从下面看上去仿佛没有尽头。啊，不行，我头都晕了，我也说不清爬了多少层。看来想进我这个别墅可是很考验意志力的。上来直接是一个大平台，可以尽情的在这里玩可乐推进器、弹跳板之类的道具。你要是喜欢刺激的，还能再体验一下蹦极。远处看起来这更像一个空中别墅，四面开口的设计让锤子内部一览无余。底部的迷宫哪怕从空中看也是那么的复杂。怎么样，这个好玩又好看的锤子别墅你们是否还满意啊？我突然有一个大胆的想法，好，我们去百人经典赛里试试我的创意。俗话说得好，站得高看得远，我要在圈中心建一个最高的瞭望塔。但是我这楼梯建得高，目标也就越大，我要在下面多放几个陷阱呀。这人怎么卡我楼梯上了？先让我放个陷阱再收拾你。 OK， 再在我的楼梯上放两个充气棒，只要有人敢上我的楼梯，就让他体验一下上天的感觉。不忘在入口放个气爆炸弹，环环相扣，安全系数满分啊。接下来就是把我的楼梯建高，完成，果然跟我想的一样，视野开阔，放个替身以防万一。哎，陷阱发挥作用了，不知道是哪个倒霉鬼，哈哈哈，又一个，把握敌人动向，这陷阱是一放一个准啊。在平台上配合上高倍镜和狙，蚂蚁都没法从我的眼皮子底下逃过。这下就剩最后一个人了，发现他了，他在做什么？走，咱们下去看看，飞得有点远，这小子自己送上门来了。嘿嘿，成功之机，堡垒前线，破坏与创造，暑期迎来了全新版本，小伙伴们快来跟我一起建有趣的别墅吧，一定要记得邀请我去看哦。